不装分期，干脆邀客人去隔壁报单。哎，有没有发现，每次客人进店，明明带着能喷钱的气势，却因为你少了点选择，最后买得小心翼翼。你还在用我客人不需要分期这种理由自我安慰，其实客人只是嘴上不说，心里早在想，怎么还这么不跟上潮流，不装分期。行啊，等隔壁家用这台神器狂吸你的客人，直接爆单时，你再来共感这份错过就是损失的心痛。分期不是因为穷，而是因为爽，就像一场神反转。客人原本只打算刷个几百，结果分期一开，直接翻倍，买到手软。这台无线信用卡分期刷卡机绝对是赚钱必备，25家银行全搞定，5种分期期数超灵活，操作简单到像喝水一样无压力，还能轻松让客人喷钱。更派的是，这一切都不需要额外成本，纯粹靠选择多，让营收直线上涨。别再装傻了，市场只看结果，抓住机会才能玩出神操作。现在就装上这台神器，让你的店铺迎来高光时刻。分期一开，营收自然爆单。